很久不见，也没有很久，就两个月。是啊，过年前到过年后嘛。严肃说一句，我儿子多亏你还有你同事照顾。严肃的说一句，大家呢？食堂呢？陆队荣归齐宁，可喜可贺。陆队终于带异性回来，真是可喜可贺呀。贫。 对不对？这、这、这是嫂子。哎呀，我去，我以为他们跟我开玩笑呢。那个，等我回来啊，等我回来。 差不多得了，好不容易给你们找了一个嫂子，看跑了，谁给我负责？嫂子，你们好，你们好。吃饭，先吃饭。秦明月，来点喝的。有。 买了一些新鲜的东西，气泡水，口味还全的呢，心还挺细。那可不，但是嫂子能不能喝上，就得看你了，陆队。看你这架势，都商量好什么了？说吧。五公里两百打浪，不过分吧？附加条件，负重<助>。多少？不多，一个你老婆。 不怕影响不好，不怕。领导发话了，陆队已经不是我们队的，丢人，也算别人的。小兔崽子，人走茶就凉是吧？哎，看啊，多学着点，还是陆队有经验。 解开能解开的扣子，减少束缚，省着等会儿背着老婆跑喘不上来气儿啊！五公里，五千米怎么跑？外头风这么大，眼看天就要黑了，而且我穿着裙子怎么负重啊？要背吗？配合配合，大气。 这才是嫂子啊！走，拿着。一会儿趴的舒服一点，五公里至少得半个小时。你一会儿要是不舒服，你就跟我说，我就换姿势。怎么换？嗯，你说怎么换就怎么换。抱紧我。 哦。哎，谁呀、啊？陆队，钱大队长带老婆回来见兄弟们，被反修理了。陆队跑挺快嘛。你现在多重啊？不到九十。太轻了。 多吃点你做的好吃，我就多吃点哈哈哈哈哈！你不能减减速啊，人家又没限速。二十分钟完成负重五公里是最基本的要求。我这个潜大队长不能丢人。